万中文电台昨晚在万锦市城市广场举行香港帝皇月饼之2013城市拉阔音乐贺中秋追月活动，与观众共庆中秋。粤语的娱乐 Mega 仙与国语的都市好声音两个节目的主持人各自带领大多地区的浩歌之人对垒，为市民带来一个半小时的视听娱乐盛宴。新秀大赛、金腰面模仿大赛和都市巨声的冠军级人马纷纷亮相，结果两队平分秋色，握手言和。叶子卿的一曲《卡门》压轴全场，为晚会画上完美的句号。